馬年到啦，祝大家馬到功成，心想事成。做生意嘅生意興隆，打工仔步步高升，老人家身壯力健，學生哥學業進步，恭喜恭喜！梁騰峰喺新嘅一年祝大家財源廣進，馬年行大運。喺新嘅一年，啟年祝大家龍馬精神，馬上有福，恭喜恭喜！我魏時成喺度祝大家學業進步，心想事成。我陳英祝大家馬年如意，出入平安，恭喜恭喜！李東江祝大家龍馬精神，招財進寶，恭喜恭喜！我陳偉坤喺度恭祝大家一帆風順，大吉大利，恭喜恭喜！樂軒祝大家大吉大利，喜氣洋洋，恭喜恭喜！樂仔祝大家馬年繼續身體健康，平安喜樂，恭喜恭喜！我姚維俊喺馬年祝大家龍馬精神，金銀滿屋。馬年嚟啦，肥仔傑喺度祝大家招財進寶，學生哥學業進步，恭喜恭喜！東九龍居民委員會祝大家馬年大吉，萬事如意，恭喜恭喜！